来这边，这边已经车壳的那个已经裂掉了，哦，那这边就会开。那我们等一下会帮忙用那个一个专门扣件，把它这边扣住，才不会一直震到最后越来越开，到时候连这个都坏了。哦，我们这里做一个扣件，哦，这里跟这里做一个扣件，这样车壳就不会像这样一直开。这里的壳，这边的壳少一大块，因为它这边会过来，它已经坏掉了，所以这边没有壳。就是要用这种扣件，然后这两边锁螺丝，锁好之后就 OK 了。好，这边扣好之后，这扣件扣好之后，这边就不会开了，它不会因为车子震动，然后这边影响这边。上面就是一样有这个半圆形，那已经坏掉了。到时候这个坏掉，就整个打开了。所以这边有扣的话，它这边就可以增强它的强度。